推荐一个我们每天必喝的几次水，因为我们都知道早起是一定要马上先喝一杯水的哈。还有哪些时间段是我们一定要进行补水的？那什么时间必须要喝水？喝什么水？第一个，睡前必须喝水。有人说我不能喝，喝完我老起夜没法睡觉了，对。但是我想告诉你，必须得喝，而且您喝对了的时候并不起夜。什么叫对了呢？第一，睡前喝；第二，量少要喝，喝的量要少。嗯，比如说我要睡觉了，我可能大约喝了80毫升到100毫升，也就是咱们老百姓说我喝了两口水。这个时候，既对您的胃肠是保护，神经是保护，血管是保护的，同时对您的助眠有好处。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时候，老年人一般都会起夜，起夜的时候必须喝上两口水。为什么？这两口水应该说是你救命的药，保护心脏和血管的药，而且这个药是药店里买不到的。为什么这么讲？当我们睡着的时候，血液是流动是慢的，心跳是慢的，这个时候特别是血液粘稠的，有糖尿病、冠心病、高血压的人，往往是血液循环相对的慢，容易形成阻塞或者是梗阻或者是栓子。您起来的时候稍微喝上两口水，既是一个润滑剂，也是一个推动剂，像一个动力一样，同时也是一个稀释的。所以起夜的时候一定要去喝上两口水。说那我喝完不用睡觉了，那您没喝对，这两口水必须得喝，而且还得有助眠作用，不影响睡眠，就是温度。什么温度？凉白开行吗？应该是温水吧。一定和身体的体温接近的水。所以边上放上一个保温杯，大约有个50毫升到100毫升左右，两口三口小小的喝下去就可以了。这个水必须得喝的时间水。还有早上起来我们就不说了啊，刚才说了还有一个时间。年长的人往往是中午吃完饭要打个盹儿。打个盹儿起来的时候别去第一个去吃水果，要不然第一个就是我想去活动活动，起来的时候一定要喝点水。这个时候的水是很重要的。所以三个时间段我给提醒的，加上大家自己认可的四个时间段：睡前、中间醒来和起床，再就是中午吃完午饭打盹后，这口水必须得喝。